很多租霸其实他就是被房东一步一步培养起来的。我亲身经历，就是我有一个客人。然后他的租客呢，他来跟我聊天，其实他有很多的维修是没有做到位的，比如说他40多度的天气下面，空调坏的时候，他没有赶紧去维修，那租客热到不行了，他亲自去请人去维修了这个冷气。加州法律规定是说，如果房东不尽到他的义务的话，租客去维修，他是可以从租金里面去扣下来的。他就是被欺负太多了，一步一步被逼到他开始不付房租。如果他真的是很积极的去跟租客去配合，他应当尽到的义务的话，那其实租客他也是有良心的啊。说实话，就没有一个租客他真的是故意不去付房租，直到被逼到无奈的时候，这就导致了租霸的诞生。